仙台米粉肠茄子汁蓝紫色的，跟我的衣服差不多，好搭配了。日本三景之一。海岛是松岛湾著名景点之一。我有水啊，你要水吗？好 Q 哦！福岛是奥特曼的故乡耶。早上我们在2楼的餐厅吃早餐，然后你要给他餐券，而且他不能穿拖鞋。赖爸刚被请回去，好严格哦。给你脆片、yogurt、芒果布丁。好啊，那应该一定有牛奶啦。沙拉、甜点，这是年糕吗？我很喜欢吃果冻。饮料区有果汁、醋、苹果醋茶，那是杏仁饮。然后这个比较特别，它是藏王36级牛乳，没有听过。然后咖啡机，这边是有一个叫仙台夫的东西，还有白石温面，这是什么？这应该是汤。哦，这就是仙台夫啊。那这个是什么？玉米浓汤，咖喱牛肉。还有这是什么？温野菜哦，就是真的野菜，18谷米，好高级的。宫城县的米，其实都很好吃啊，没有差哪里。这是稀饭，烤面包，哈密瓜口味，特别。看起来也很好看，长面。中间这边是一些冷菜，秋葵啊、牛蒡、萝卜干、腌制物，这是什么？仙台米粉肠茄子汁蓝紫色的，烤紫菜卷，好特别哦。然后这边算是沙拉吧，然后沙拉酱跟些冷菜。这边有松饼机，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用。然后这边烤鱼，中间是马铃薯，还有鱼饼啊。哦，这个是烤的，鱼饼是要烤的。玉子烧、香肠跟培根，这是什么？这刚妹妹放在我座位上的东西，应该是有点像哦，这是豆腐。韩国煎饼吃完了，麻婆豆腐、炒面跟萝卜糕。所以是要按这个、哦，要挥手。会啊。好，我挥手。靠近一点。哎，好特别哦！它就开始制造。我第6。哎，好好笑，真的。里面有一坨东西耶。好了。哦，它这样这样压。慢慢等，啊。哎，刚刚在里面哦，在里面应该比。我就一路烤出来。出来了，等好久。它的盘子是米菲，超可爱。然后我拿了咖喱酱，它里面没有料。18谷米饭，然后自制烤松饼、咖啡，还有面包。首先喝它的什么藏王36井牛乳，好浓郁哦。来，妈妈给你用草莓吐司好不好？那吐司超可爱的。爸爸给我烤松。那吐司你也吃好不好？我特地帮你。好吃吗？你最喜欢吃的是什么？葱抓饼。我们叫你烤松饼。没关系啊，我有烤。都还好。来，
然后你的纸条先烤过了，要抹。然后我还哇，这看起来好好吃哦！这奶油就是不一样。要加这个蜂蜜酱。哈哈不爱这种东西，哈哈都爱一些比较特别的。谢谢，妹妹包给我。好吃的。那如果饮料甜的话可以接受。直接吃，抹不平了。我现在嗅觉还是丧失，所以我不太知道什么味道。我帮你吃完。这个吗？好，超好吃的，它吐司都好软。如果是臭豆腐就好。来吃。咖喱是甜的。我们来吃松饼。那个吃一半。它现做的，好小。也是枫糖浆。再给你这个是哈密瓜面包，怎么会长这样？咖喱可是应该是红豆吧？就红豆啊，也是很软。牛奶感觉很浓厚哎。你非客人讨厌。那个日本早餐店一定都会有的，饭店一定都会有的。这个盘比较可颂。我在那边看到儿童餐。但我们的可颂卖完了。也许已经不好。可怕我今天鼻塞，没有嗅，搞到我闻不到味道。你也吃过？所以你们放屁我是闻不到的。哦耶！哦耶！因为它的泡芙小小的。它泡芙好吃哦。这是它的腌茄子，是蓝色，跟我的衣服差不多，好搭配。然后我现在没有嗅味觉，但我要吃吃看。爸爸，你看它的腌茄子，哇，有味道吗？蓝色的。那它皮啊？给你吃。就有吃你的面，其实面还蛮好吃，没有啊，我觉得很好吃。我觉得会辣。你可以吃大声一点，在日本那里好吃。萝卜糕怎么那么饱啊？会好吃吗？像鼻妹那一个影片啊，还蛮软的。他妈妈韩国煎饼。那你不要超7点40，我们7点50要出发。是哦，要收行李啊。行李已经收好了，放在楼下。我说收到车上。我们到松岛了，这是一个海边，等下去搭船。日本，哇，味淋旗面杯。今天还是很冷，2度，然后就是要去搭船。日本三景之一。过来，放过来一点。那我们要搭船干嘛？我们要桥啊，直接坐桥，直接搭游览车。这坐桥，这游览车。这是我们的船。好，你不要掉下去。要报名报这样要收服。这里，哈，回头看，阿嬷回头。你们都离太远了。
好，1、2、3，好，有了。在3个。还要不跟我们差不多吗？我不要2楼，会痛，会吹到头痛。那也是人品比较漂亮哦，还好也是4楼。没有，因为它可以看到整个四面环海，坐这边只有看两边。看我们在这边。这边就好了。不要去3楼啦。人吗？硬要来耶，那么冷。3楼啦。怎么了啦？确定这边可以来吗？啊，你不要怎样掉下去。自由船要动我动了。新松岛超风船公司的游船，我们将竭诚为您服务。接下来，而细长的岛屿则像一只鲸鱼，因此被称为鲸岛。这2座岛屿仿佛正在展开一场乌龟与鲸鱼的较量。要注意看左侧近处的岛屿，那是鲸岛。哦，这个比较大的。只是因为我变换座位，妹妹就生气了。其实没有很冷。请看右边，请看右边，请一嘴。最具女性气质的2座岛屿，好像是什么小松岛跟什么，忘记了。龟，因此得名兜岛。兜岛。相传这座岛屿曾是仙台藩的城主伊达政宗举办赏月宴会的场所。请大家看右侧，那座小小的没有松树的岛屿，形状宛如翻腾的浪花的顶端，那便是凯岛，是松岛湾著名景点之一。这是种海带芽的地方，漂亮。对，它没分。他用手这样拿的。那我要。我们在船的最顶部，有点冷，但还好没有藏王树冰冷了。我们在松岛湾，现在应该回去了。没有，轻点夹就好。还有嘴巴很脏。嘴巴很脏。请大家看右侧，右侧。您可以看到一座醒目的红色大桥，桥的另一端通向福福岛。这座岛屿是一个天然植物园，拥有丰富的植被。肺炎寺。应该时间不够了。
松什么的总本店。这应该就是很可爱，配合观光团的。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？保佑我自己的妈妈。我希望有东西喝就好。有啦有啦。对。大家在烤鱼板，看这里。还有一个1、人。2、3。好。妈妈要卡。鱼板，鱼板。好，谢谢。那你要给我买水？我有水啊，你要水吗？阿妈说，手机封面照改成他个人照，他一定要他个人照，无聊成这样。请问这里是你说松岛？这里是哪里？哦，其实你根本就是在一家店里面。你干嘛？点下去，你要点下去才会变大。我刚给他美丽的照片呢，是很美丽。试看看，看起来比你安漂亮。很烫，现在都变老了，太夸张了，那一心，你看妈妈说的对吗？真的。你看那个笑，好吃哦。好看哦。好吃吗？我一点都还没讲。好吃。怎么样？形容一帮下我。吃一口。没有人要形容。啊，帮你照。我要来，我在自拍。没有，你知道怎么了？哦，很烫哎。你要咬个洞。哦，看你肩膀多。而且怎么口感很像馒头？教你怎么吃。好 Q 哦！我以为是像年糕，但没有。炫耀，你有吗？我也有啊。口感很好哎。不是，以前他都笑的，他说妈妈你怎么都没有朋友？长这个很可爱。恭喜你！我们下午再去永旺逛啊。好可爱哦！那个干贝的狗狗好可爱，这个不可爱，那个才可爱。真的，他说他是日本的耶。715是多少？不要讲啊，35块。好，进去，好像也不急。我们现在在永旺购物中心，就是一个四周都这边还有小朋友的游乐园，四周都是各种很好 shopping 的地方。在这边大概只会待1个半小时不到，先去 GU。对啊，还有退钱。妹妹一直吵着要来玩这个，这么大了还觉得好玩。那个福岛也是那个奥特曼咸蛋超人的那个家乡的，原因是。好可爱哦！福岛是奥特曼的故乡哎，这可以怎样？哦，会变斜是不是？谁要跟奥特曼合照？我们在等4点的登机，然后买一点欧米亚给。这边有一个特别说台湾到福岛，可能台湾人包机很多吧。哦，原来奥特曼真的长这样，他的怪兽这样。对啊，回程的飞机餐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
拜。